痰多咳嗽，上湿下虚，送你一张千古降痰名方，上清肺痰，下补肾阳。你是不是经常的痰多咳嗽、气喘、胸口闷，还伴随有腰膝酸软、手脚冰凉呢？这就是典型的上湿下虚症候。这种情况应该如何调理呢？今天沈医生就给大家分享千古名方苏子降气汤。苏子降气汤可以说是降气剂的头牌，在我们看来，它是降痰第一方，更加准确。我们来看看它的组成：紫苏、半夏、当归、前胡、厚朴、肉桂、甘草，主要是治疗上实下虚所引起的一系列症状。上实主要是痰浊阻在肺里，导致肺气不降，所以说呢，就会出现咳嗽、痰多、气喘等症状。伸出舌头就会发现舌苔白滑或者白腻。下虚是指肾阳不足，肾不纳气；阳虚导致筋骨失去温煦和濡养，然后出现腰膝酸软、手脚冰凉等症候。肾阳虚还会导致水液的蒸腾气化受到影响，然后出现痰湿聚集，痰湿上犯心胸，就会胸闷痰多。另外，肾不纳气会导致肺的宣降功能失常，然后出现气短不足以吸，也就是所以苏子降气汤在治疗上实下虚系列症候的同时，是兵分了3路。第一路把上拥在肺的痰给降下来，一路是去解决肾的问题，把肾阳补上来，还有一路就是要把气机疏通，把上焦和中焦的道路通通打开。首先我们来看看降肺痰的一路。方中紫苏子性温质润，最擅长疏泄气机，把郁结的肺气给打开，具有很好的降气化痰的作用。前胡味苦，也可以很好的降泻，既能驱除痰，又能消除肺里面拥堵的垃圾，还可以降气缓解肺气上逆引起的咳嗽气喘。半夏这味药在临床上也非常的常用，它可以缓解胸口的憋闷感，还可以使肺气下降，缓解咳嗽痰多的问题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看补肾阳的一路。方中肉桂可以补命门不足，补肾助阳，引火归元，还可以温通经脉。干姜辛热燥烈，入脾胃，擅长温中散寒，健运脾阳。脾阳充足以后，可以充养肾阳，脾肾双补。最后一路再看看方中厚朴味辛，主行主散，擅长疏通气机，尤其是通运中焦之气。这个路打开了，痰才可以往下降，肾阳也可以往上升。还有一味当归，气不通了，血液运行受到阻碍，所以用当归来活血。同时当归还可以补血，在化瘀的同时不至于耗伤我们体内的津液。甘草调和诸药，让它们有规律有秩序地发挥作用。大多数人工作劳累，压力大，作息饮食都不规律，还缺乏运动，所以很少有单纯的实症或虚症，大多都是一个虚实夹杂的状态。这种情况就需要更加准确的辩证和合理的治疗思路。你今天学会了吗？